这10单是我前几天刚买的这个鳟鱼丸，上次有个粉丝也跟我说是叫鳟鱼丸，对了，的确是叫鳟鱼丸。然后我们一直都是按这边的方言叫做鲫鱼丸。然后我现在准备把它整理一下，你看这个鳟鱼丸跟我们这边有些鱼是不一样，这个比较长，它有3米多长，然后这一张是100多块，总共有10单里面花了1000多块，现在准备把它整理一下了。这个给它量一下，然后中间做一条辅助线。中间这条辅助线就是防止在下面就是这个，如果那个下杠换那个铅不会掉。现在已经全部整理完了，等潮水合适的时候再拿去放。去别的地方还是找我吧。这边有点陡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哇，这底下一个小螺，哇，不错不错，个头很大。哎，我觉得还是在这海边走来的比较实在。你要是工具不齐全，掏石坑还真是个大问题。里面再找找看，看那边其他的。这个洞太深了，而且里面有点黑。我觉得还是撤吧，走吧。带走了。今天就不管你了，因为时间问题，我们得继续了。哇，这边有一只石头线，哇，这个。跟刚刚那个个头差不多，哇，这只比较聪明，你看。不错，这也是只母的，刚刚那个头差不多。哇，今天你看那个浪好大，哇！今天因为那个太高估计的原因，本来是想盘水坑，然后时间耽误那么久，差一点今天就空军了。因为海水马上涨进来，也不能找了。你看，只找到这一点，就不给大家看收获了。走走，我们上去吧，毛皮们，你们的瑜伽妹今天让你们失望了。今天是我自己太高估了自己，然后低估了那个水坑，逃了2个小时，2个小时多，只逃了那么一点点水位。然后今天也差点空军，幸好在旁边找了2只石头蟹跟一个小螺。今
今天有点失望。好了，那不多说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边，喜欢我的给我点个关注哦，谢谢大家了，拜拜。